前劲搭档出道时凭34亿丰满尚为为人所知，其演艺事业也是顺风顺水，由魔戒顺利踩入影坛，今年4月更凭低俗喜剧勇夺金像奖最佳女配角殊荣，身世一时无二。然而处在事业前途无可限量之际的陈静，在今年8月突然以情绪病为由在微博宣布退出幕前，潜水多时令经理人公司很是生气，一度欲向其追讨1000万违约赔偿。闪退近3个月的达达终于鸟赚枝返，深感回忆，加上休息一段时间后情绪渐好，近日主动接触公司，昨日更和经理人施念慈破冰见面，不惜侦查认错。据悉当日达达与经理人相约某席餐厅，见面后施念慈似是不停言辞教训，而达达则频频点头，期间达达双手捧起茶壶向施念慈斟茶，继而更以手抹眼角捂着嘴不停饮气，明显深表悔意。施念慈面色一告和缓，主动伸手轻抚达达手臂，达达激动地伸手揽实施念慈，狂哭打2分钟情绪才平静下来，两女一览泯恩仇。未几，只见施念慈拿出电话让达达看，继而再拿出一大份文件各自签名，然后再慢慢轻谈心事。据知为求得公司原谅，达达不惜主动提出将原本还剩6年的经理人合约再加多4年以表诚意，令到双方合约长达10年，最终达达成功获得原谅，并将于下月开记者会交代，然后全面复出重新出发再战娱乐圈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